以后巨鱼不要只会红烧了，试试四川这个跳水做法，巨鱼鲜嫩入味，超级的好吃。3条还没有熟过朋友的巨鱼，给它上无字花刀，来一点拍散的姜葱、盐、胡椒、鸡精、花雕酒，码转，先给它腌制起来。再来一点半肥瘦的猪肉，切成壳块；小青椒和紫姜切成小壳块。锅里水开，来一点猪油，再来点干花椒，下巨鱼给它煮起。鱼肉大约给它煮个5分钟后，先捞出来。另起锅来一点纯菜籽油，再来点猪油。陆成油温的时候，先下入粒，炒出香味，炒出油脂。干花椒壳块，姜葱蒜。2年陈酿的红油老豆瓣儿，四川人的厨房里面一定离不开一款好的豆瓣儿。今天我用的这一款呢，它是一个2年陈酿的红油老豆瓣儿，炒菜酱香味浓郁，颜色呢也是特别的红亮哈。最关键的一点，它是一个绿色食品认证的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和防腐剂，老少皆宜的一款高品质豆瓣儿。豆瓣儿这个东西，咱们1年也就吃那么几瓶，所以就一定要吃这种好的、高品质的。现在买2瓶装哈，搞活动更加的划算。这个味型的话，就是四川的家常味，香得不得了的味。炒香出色后加水，调味蒸鱼豉油、鸡精、白糖，烧个2、3分钟，下入配菜壳块，水淀粉给它挂一个薄芡，淋一点香油、花椒油，关火出锅就可以了。最后给它撒上一点性感的葱花，美味继承。这样炒出来的肉臊用来泡饭都超级的安逸。然后巨鱼肉的话是又鲜又嫩，并且没有小刺，一口下去满满都是幸福。你们看，完完整整，巴不巴适？这个鱼的话，其实臊子好吃，入口壳特别的有滋味，还可以放点那个酸豇豆壳块，蘸上汤头过后才有滋有味的啊。